今天热情的掌声欢迎杨饶润南宝石。好，大家午安。我刚才前进两排之后，忙说压力瞬间变大，你知道吗？就更大的压迫感。好，那其实我想要去分享的是一个创业的过程啊，因为我的背景是这样子的，我的父亲跟我的长辈们，他们通常都是在他们自己过去都是在金融业服务，然后都是中高阶主管。那我的姐姐是大型金控业的三个部门主管。那我的姐夫是财富管理银行的3000万以上定存的财富银行经理。哦，那我的弟弟呢，是过去在保险业呢，他也是一个这个业务的经理。那我自己跟我的太太自然而然就会在哪里，也会在金融业。我在民营最大的金控，那我的太太是在最大的公营金控。哦，所以简单来讲，我们应该算是个公营那个金融世家嘛。那其实我们会选择这个行业很简单，就是我们喜欢稳定。我觉得我们喜欢稳定，可是呢，在金融业当然当时的待遇也真的算是还蛮不错的，哦，就是收入算是很好，年终也很好。可是它最大的缺点就是，因为我们常常会每天都有利率的不同嘛，还有汇率的波动，所以其实我们的压力是很大的，所以自然而然健康状况就出了一些问题。那这其实还是小问题，最大的问题是在于说，我记得当时我有一个主管。哦，他在这个我们的银行里面是非常认真的一位主管，他在很年轻的时候升迁的速度非常快，但是他在40几岁的那一年被验出来他得了肝癌末期，哦，那当然很快的公司就请他休退了，那个自然而然我也想到我身体不太好，40几岁的我之后我不知道会长什么样子哦，那所以我们就想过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公司真的可以给你一个位置，但真的不能保证给你一个未来。那与其帮别人赚，哦，那么认真去做业务，那为什么不帮自己赚？所以那时候就想要创业，干脆帮自己这个做自己的事业好了。那要做什么事业呢？我看了这个在我们金融业里面哦，最大消费两大族群，第一个族群就是买精品的人，买精品买名牌的，它是个很大的族群。第二个消费大族群就是把钱花在孩子身上的，都读那种很高级的幼稚园啊补习班。那我认为我是卖不了精品的，因为精品的成本实在太高了。但我觉得我可以去怎样开美语补习班，所以我当时呢就跟我的老婆还有我的姐姐一起创业，就开了这个，就加盟了全台湾最大的品牌的连锁美语补习班。我突然发现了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创业没有我想象中那么浪漫呢，因为我每个月的开支几乎都是20几万块在烧。哇，那个时候的我其实每天晚上都睡不好觉。你可以想象一下哦，其实你的身体已经很疲劳，你很想睡觉，可是你躺下去的时候，你脑袋里面就一直在转，这个钱要怎么来啊？房东又要收房租嘞，又要给薪水嘞，这已经不是业绩压力可以形容了。我当时想要创业，是因为我想要让身体健康一点，对不对？结果我反而更不健康，对不对？所以对我来讲，那个时候真的是这个。每天都在那种我觉得痛不欲生的过程当中度过。那这样的过程多久？你们猜？整整2年多。哦，这2年多就是我人生中，我觉得这个世界是黑白的。我觉得对我来讲，我其实很多时候那个时候我都会问我自己，为什么要创业？我如果现在还在金融业，我不是就爽爽的做吗？我干嘛自己没事去跳火坑？可是你知道吗？因为你已经投洗下去了，你也没有办法了嘛，做了一个决定嘛，所以就只能拼了命的。往前硬做就对了。那2年多之后，我们慢慢的这个补习班的名声打出来了，所以学生就越来越多了。所以呢，我在第3年的时候，我补习班是满班，然后我又开了第二间，很快又满班。那你知道人就是会有野心，也就是贪心，所以就很快的开了第3间。我就觉得苦尽甘来，你知道吗？哦，有看到"苦尽甘来"4个字在我内心刻去了，结果没想到没有那么快哦。2008、2009年金融海啸，学生的家长很多人被放了无薪假。哦，这个时候很多家长放了无薪假。我第3间店，我印象中很深刻，我开不到半年就遇到这样的事情，所以很多的家长他们决定从我的补习班带回去给他们的阿公阿嬷来带，或者自己带。因为自己没有收入，自己带嘛，自己暂时没有工作嘛，所以我的收入其实那我的学生的速度。消失的速度跟得鸡瘟的速度是一样快的哦，就像禽流感一样，哒哒哒哒哒哒，每个人都说哎，暂时不补喽，暂时不补喽。所以呢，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我的第3间补习班就没什么学生了。所以我长痛不如短痛嘛，我必须要止血，所以我就把它关起来。就这样一开一关，其实我就损失了200-300万，简直就是把去年赚的全部都吐回去了，就那几年赚的。那只是这样也就算了，有止血吗？没有哎，其实我的第2间补习班。
一样也遇到同样的问题，就是学生也是变少了。哦，当时的我其实很紧张，更认真的招生哦，带着我的老师去给小朋友打弹珠、捞金鱼，干嘛？拿名单嘛，因为小朋友在旁边打弹珠、捞金鱼的时候，父母会在旁边等，我们就问他愿不愿意来我们的补习班补习，反正各种方法都试了，有没有效？一点点。这一次呢，我妹妹可能看到了我的补习班这个目前经营上的困境，她发现了一个契机，她又跑来跟我讲了这个伟大的事业，我一样委婉的拒绝她，因为我觉得这个帮不了我，远水救不了近火，你知道吗？卖卖洗衣粉、卖卖牙膏是能赚多少钱呢、啊？哦，这个远水救不了近火，我现在想要的是学生，一个学生就一两万、一两万，这样才过瘾嘛。对我来讲就长这个样子，所以呢，我就再拒绝她，但这一次拒绝她，她要离开的时候，她突然间跟我讲了一句话，那句话就是：大哥，我一直觉得你很努力，那你有没有过到你想过的生活？他只丢完这句话就走了、哦，好帅，对不对？哦，因为他可能觉得没辙，他只是想呛呛我，也不一定哦。我是这样觉得，然后就走了。可是那一天晚上哦，我说真的，这句话在我脑海里，我真的我睡不着觉，因为我一直觉得，对我觉得我蛮努力的，我不敢说我是人生胜利组，但我绝对会是人生努力组。我从退伍之后就开始，我退伍就直接工作了、哦，工作之后转业务。我是直接就转成业务，然后创业的时候，我是跟我老板说：“老板，我要去创业了。”我是已经加盟了，才跟我老板说我要创业。我老板傻眼，然后两天后我就去开补习班了。所以，我几乎都是无缝接轨的这样子，我没有停下来休息过，我没有说：“哎呀，我在这段时间很努力啊，我要休息一下，然后再找下一个跑道。”没有，我就一直做。可是这么努力这么多年，我已经变成一种惯性了。我每天很认真工作，拼命赚钱，可是我忘记我为了什么。哦、各位，我想要问各位，你在乎你每天上班，你有没有想想你为什么要上班？啊、其实我每天开店，我也忘记为什么我要每天开店啊，就开店 啊就要赚钱，就要生活而已啊。可是我忘记我为什么要创业了。其实我认真的想想，那我到底想要什么？那我真的想不出我要什么。那我先想想我不喜欢什么好了。那我不喜欢什么？我觉得每天要去上班的时候，就是我自己是老板哦，我拉开那个店门的时候，我有一种压迫感。让我觉得有点窒息的感觉，然后只要一进去接到家长的电话，就让我有点头痛的感觉，吃什么都，然后我只要离开补习班就好了，可是只要一进去，就会症状就会再发生啊！所以我最想要的是什么？自由，我想要自由，我不想要被约束。我觉得创业之后开店好痛苦。第二个，那我自由了之后，我想要什么？我又想了一下，我自由之后，我很想要陪我女儿。就像刚才主持人讲的，我想要陪我女儿，因为我觉得我女儿还小，很可爱，我想要多点时间给她。那我想要陪我的父母，我想要带她出去走走。天气这么好，我不想要在补习班陪我的学生，我想要陪我的孩子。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当你上班的时候，觉得外面天气好好的时候，你就觉得看着你老板有一种怨恨的感觉，为什么我是陪你？你这种感觉应该有吧？我至少我是没有。我看我的孩子，我为什么要陪你的孩子？没有了，虽然是我的老板。所以我觉得那种感觉是很，对我来讲是很压迫。所以对我来说，我要的是自由跟陪伴。对我来讲很清楚了。那如果经营安利事业可以让我拿到自由跟陪伴，为什么我不听听看？所以我真的就花了时间来了解这个事业。所以我觉得说服自己明确的动机跟稳定的价值观是很重要的。从那一刻开始，我只知道一件事情：我经营安利事业是为了实现我脑海中的那个画面，就是我可以陪我孩子。上这个在家里带他出去玩，甚至陪他读书，我也可以陪我父母一起喝茶聊天，而不是只是继续不断工作。那一刻开始，我在经营安利事业，我觉得那个过程当中，我说服我自己有勇者无惧，人水我没有感觉，我就一直发展，一直发展下去。那我怎么发展？我常常讲，当你要的时候，你就会想得到方法。我两年的时间发展过程是长这个样子哦，因为我很忙，我一个月只休四天，我开店都知道只休四个礼拜天，所以对我来说，我只有。平常的中午跟晚上十点有空，所以我平常中午把学生安顿好之后，他会睡午觉，我就利用这一个半小时去经营安利事业，我就骑着摩托车就出去了。晚上十点多一样去找我的那些过去的一些公司的主管啊，或者不同行业的精英，跟他们沟通安利事业，分享安利的产品，做示范啊。然后呢，我再把他们统一约到礼拜天。礼拜天星巴克就是我的好朋友。哦、不是全家哦，星巴克从他会看到一个人很奇怪，他只点一杯咖啡，剩下时间都喝水。他从十点做到晚上十点，因为我十点一场，十二点一场，两点一场，四点一场，六点一场，八点一场，十点 ending， 我就这样做安利。
对，所以你想改变的时候，你的动机、价值观明确的时候，你不会觉得累的，因为你知道这件事情你在追求什么。我用了两年多的时间，我的安利的营业额就倍增了，我的收入已经不输给一个银行的中阶主管。那个时候的我才开始认同，开始跟我老婆分享安利事业，并且开始把安利事业放在我的人生当中一个很重要的规划。一直到前年，我的补习班完全结束营业。现在的我们都，我跟我的太太全职经营安利事业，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安利事业可以创造出我们要的价值，它远胜过于我们要赚到金钱的价值而已。所以很多人都这样讲说：“哎，耀任，你花了1000多万，开了这么多间，就开了补习班，前后花了1000多万，却选择1000块钱安利事业，不觉得很可惜吗？”我常会讲说，可惜这件事情回到了就是我刚才讲的价值这件事情。你去想一想哦，过去的我，只要到了寒暑假，就是别人孩子在我的补习班，我带他们出去玩，我的孩子在家里等我回去带他。以前就长这个样子，我每天花在几百个孩子身上数十个小时，至少超过10个小时，但是我花在我孩子身上可能不到1个小时。然后我跟几百个家长沟通，可是我可能没有力气跟我的妈妈讲10分钟的话，因为我回到家就累了。所以这个是我不想要的生活。所以对我来讲，1000块跟1000万不是价格的问题，是价值的问题。价值也能不能让我过我想过的。然后我常常说的，我的补习班只要一到放学的时候，就有一群孩子趴在窗户前面，看着他的孩子，我开在新版特区，看着他的父母什么时候来接他。新版特区长这个样子哦，开越高级的车子通常越晚来接，这样了解哈、哦？通常开越高级的车越晚来接，你知道吗？那个孩子啊，只要早走的，背起书包都是那种很骄傲的样子，说我走了，然后其他孩子就很羡慕。然后他就蹦蹦蹦就跳上他的车子，孩子在那个过程当中根本不在乎父母开什么名车，他只在乎父母几点来接他，或多少时间来陪伴他。所以你问我说1000块跟1000万哪个比较取，哪个价值？对我来讲，当然是1000块的事业，因为我不想要做那一个开着名车，但是是最晚来接我孩子的，我一定最晚。为什么？因为我补习班开到10点，如果我继续开补习班，我一定把孩子放在最晚，对吧？对，我觉得人生也是一样的，我们到底要知道你人生要的是什么，以终为始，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如果你不知道你要怎么规划你的人生，以终为始，你到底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在我们的人生里面，我常常说的，我们总有一天会这个回到上帝的身边嘛，对不对？当我回到上帝的身边的时候，我想问各位一件事情，你在闭上眼睛的前一刻，你脑袋会很开心的想说，哇，我这辈子赚了好多钱，虽然我要死了，但我盖满的钱我很过瘾，然后我要去数它，我觉得这辈子很有成就呢？还是你在闭上眼睛的那一刻， 你的眼睛里面，你的脑袋里面讲的是，哎，我没有白走这一回，我把我的父母照顾得很好，我可以带我的孩子每一年出国，每一年寒暑假我就带着他去旅游，然后呢，我的妈妈爸爸也是一样跟着我，同样的我吃过什么样的美食，我带他们参观过什么样的美景，这个让你觉得你的人生当中是值得的，我觉得这件事情很重要。所以对我来说，安利事业虽然它只有1000块，但是它对我来说是最好的创业机会。而我也希望今天透过我的分享，也把这样的机会分享给你们。我相信各位，只要你听懂了以终为始这样的概念，安利事业绝对是你最佳的创业选择。谢谢大家。好，谢谢耀任，谢谢耀任。耀任，你刚才有一句话我很有感觉，因为我自己有小朋友，就是啊，小朋友啊，从来不在乎你开什么车去接他，但是他在乎的是怎么样，你什么时候是不是比别的爸爸妈妈早去接他，这点很重要。那所以你非常重视这样的一个家庭生活，家庭的一个价值。我可不可以跟大家聊一下，为什么你这么样重视这个部分，这个区块？这样说好了哦，因为其实我现在跟我发展安利事业的里面，有很多的条件都非常好，有老板、高阶经理人、营养师这一类的。那我常常都会说，任何职业好的人，不管职业好或坏啦，应该说你认真投入工作的人，你都会有两个副作用的产品。第一个就是失去健康，第二个就是失去陪伴的生活。那我们常常都会跟别人说，孩子们的陪伴只有孩子的童年只有一次，对不对？但是你知道父母的老年也只有一次啊。我会这样说的原因是因为我刚才说过，我在这个金融业里面，不管我在金融业或是我开补习班的时候，我看过有太多的人，就像那个刚才讲的小精灵一样，他们会去，我们会想去追求我们的直接收入，可是你别忘了，你追求这些直接跟收入是为了什么？答案都是帮给孩子、给家人过好生活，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常常我们给做了这件事情之后，家人确实得到了一些比较好的物质，可是
他们最需要的是陪伴啊。他们的童年没有记忆，如果他们童年没有你的回忆，你会后悔的。我会这样说的原因是因为我补习班有太多孩子，他们我虽然看他们都是拿最好的游乐器，读最好的教材，拥有最好的书包，可是我从他们眼中都看不到他们的快乐。哎，他们其实最希望的是，他们最常问我的是五点半哦，只要到五点半写完功课，他们最常问我的是，我可不可以打电话回家给我的爸爸或妈妈，问他们可不可以早点来接我。其实我们都会阻止他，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父母通常都会告诉我说，你不要让他一直打电话来，我还在上班。所以我们一定要让他说，再多写写评量啊，多做其他的事情，甚至鼓励他们要去上其他才艺课程。可是我其实老实说，我看到孩子转身过去的背影，让我觉得很寂寞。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记得有一次我的父母，他忽然跟我讲说，哎，耀任，那个我们好久没有家庭旅游了。哎，真的，我记得我家小时候家庭旅游是我小学的时候吧，我们就是我的弟弟妹妹啊一起出去旅游。我说最近我想要出去走走，那弟弟跟妹妹他们已经请假请好了，我们其实去的地方也不远。他说我们去古关那边走一走好不好？我跟我妈说，妈，这个你知道我开店很忙，你们去就好了，你去多少钱我出没有关系。你知道吗？我们其实说真的，我内心有愧疚，可是我弥补我愧疚的方式就是我想要给他钱，让他觉得这件事情可以比较舒服一点。但是我妈妈很落寞眼神，她只是用很落寞眼神说，哦，那不用了，没有关系，就转身就走了。然后那一次我的弟弟跟我的妹妹真的都跟我妈妈去旅游，可是那一次对我来讲，那个画面跟那个眼神对我印象很深刻。他也是为什么后来我在安利事业会很想要赶快成功的原因，因为我想要跟我爸爸妈妈去海外旅游，我想要创造一个旅游的回忆。因为我常常说真的，我们现在到这个年纪，很多长辈都会离开了嘛，我会参加一些婚丧喜庆的活动，我常常看到很多人在那个这个父母离开的时候哭了半死，然后大哭的说我没有陪伴你啊，我没有办法孝顺你啊。我说真的，我不希望我是那个人。我觉得我现在的我还可以努力，我一定要做了我可以努力的事情，我不希望最后的时候它成为一种遗憾跟后悔。所以对我来说，这个动机变很强烈的时候，它就可以让我非常想要去发展这个事业，把它经营起来。哦，哇，这个是非常一个感人的那个背景因素哈。好，那我刚才也听到你讲到你在经营安利过程中呢，一些成果，因为你已经经营一段时间了，也有一些成果了。那